咳嗽真的太烦人了，特别是换季的时候，嗓子很容易有痰、干痒，咳嗽个不停，难受的要命，咳到睡不着觉，咳到胸发闷，咳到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强烈安利德国家庭常备的宝藏好物豪百纳冷杉玉露清肺液，有针叶冷杉、胡椒、薄荷、蜂蜜，喝进嘴里是很自然的口感，嗓子很清凉很舒服，快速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它还能保护肺部，清肺、润肺、护肺，呼吸道保护好了，嗓子的问题自然也就好了。我愿称之它为清肺液之光，咳不停的宝子速喝它。咳嗽真的太烦人了，特别是换季的时候，嗓子很容易有痰、干痒，咳嗽个不停，难受的要命，咳到睡不着觉，咳到胸发闷，咳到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强烈安利德国家庭常备的宝藏好物豪百纳冷杉玉露清肺液，有针叶冷杉、胡椒、薄荷、蜂蜜，喝进嘴里是很自然的口感，嗓子很清凉很舒服，快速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它还能保护肺部，清肺、润肺、护肺，呼吸道保护好了，嗓子的问题自然也就好了。我愿称之它为清肺液之光，咳不停的宝子速喝它。